吃饭，今天我们吃泡椒肥肠。泡椒炒肥肠绝子。这是我们这边的青红泡椒，姐妹们拿它来做泡椒鱼、泡椒肥肠、泡椒鸡杂、泡椒猪肝，哇，真的好好吃！泡椒炒肉、泡椒炒鸡，一袋是1斤，1斤减3块，多包更划算。要加清水洗洗，拿来做菜。吃不完的姐妹们可以把它放到冰箱保鲜。我这个是青的和红的混搭，然后青的要脆一点点，红的要软一点点。这个菜好好吃。